周杰倫快樂小伙伴再登場，天王寵壽星加倍幸福。周杰倫最近又啟動巡演，他的嘉年華演唱會預計在10月畫下句點。這幾天周董演出時，身旁的快樂小伙伴又重出江湖，他曾說這些伙伴對他來說很重要。不管外界如何揶揄，在周董心中這些伙伴是能讓他演出時更安心，可以幫助氣氛更嗨的伙伴。在周董演唱會上，歌迷最期待的是點歌時段，不但可以聽到自己額外想聽的曲目，還有機會在台下跟着偶像一起高歌。這次開唱遇到當天生日的歌迷，幸運被選上點歌。周董除了帶動全場一起高唱生日快樂歌，另外還加碼放送。請繼續往下閱讀。周董笑說：難道一首生日快樂歌就夠了嗎？當然不行，他再加碼一首過去和溫嵐合唱的《祝我生日快樂》。現場其他粉絲羨慕極了，直呼周董太寵粉。這位壽星歌迷根本是雙倍驚喜、雙倍浪漫、雙倍生日快樂。另外有女歌迷點了風，周董也貼心說升 key 再唱，這樣女生的聲音會比較好唱。